关中平原与陕北高原的过渡地带有一座小镇，这里比邻杜康造酒、仓颉造字、蔡伦造纸的发源地。这里历史悠长，物产丰富，孕育出雷崖特有的舌尖风物。这里就是陕西渭南市白水县雷崖镇。今天的我的美丽乡村就带您走进雷崖，体验雷崖镇独特的乡间味道。我现在所在的位置是陕西省渭南市白水县的雷崖镇。早就听说雷崖物产丰富，经过千年岁月的洗礼，这里到底会有什么样的优质特产和人文故事呢？马上开启我们的探寻之旅。陕西的小吃全国闻名，我们也慕名来到雷崖镇的美食节，探访一下这里的特色小吃。这儿的小吃还真多啊，有这个高汤羊杂，还有冰糖烤梨。哎，这有一个豆腐菜，我们去尝尝。老板，你好。我要一个素豆腐菜。好嘞。好。好啦、哎、好了，好，谢谢。嗯，好吃吗？好吃。哎，这个味儿还真的挺特别的。这是我们雷崖的一道小吃。嗯，不错。关于这个豆腐菜，还有一道谜语，我让你猜一下。您说。白模样四方方，黄皮兄弟最吃香，你猜一下。这前面说的应该就是豆腐吧？对，没错。那这黄皮兄弟说的是谁呀、啊？你猜。你去窑头看一下。大哥让我们去窑头去自己找找。那行，吃完了我们就走。露珠磨雪湿霏霏，练作琼浆起素衣。诗词中描述的就是我们再熟悉不过的豆腐。我们慕名而来，探访这个有着豆腐第一村之称的雷崖镇窑头村。任主任，哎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姐，你好、哎，你好，我想先向您请教个问题啊。对，我们在那边小吃城吃小吃，摊主给我出了个谜语，他说这白模样四方方，黄皮兄弟最吃香。我猜这前面说的就是咱的豆腐啊，可是这黄皮兄弟到底是什么呀？这个呢，我先不告诉你。我是这样子，我带你到村里边转一转，看你能不能找到答案。那走。走。下头得转，得40多分钟。这么长时间？是的。自从修好了以后，你觉得这两边的风景怎么样呢？哎，很不错呀。那你猜一猜，咱们脚下的这条路以前是什么样子的？这以前不是路吗？在窑头村里面，相传一句话，隔沟看得见，绕路走半天。以前呢，这是一条沟，沟非常深，群众出行非常不困难。窑头村地属渭南山区，一条深沟横亘在土原之间。而今一条道路填平了深沟，旧窑洞改造成的景区也给窑头村带来了兴旺的人气。在夏季，这里的日均客流量超过10000人。靠豆腐发展起旅游产业的窑头村，户均收入增长2到3000元。如今在这里，豆腐的身影随处可见。我走了一圈，发现这村里遍地都是豆腐的身影啊！这边有豆腐小吃、豆腐人家，还有这个豆腐街、豆腐坊。那咱窑头村到底有多少户在做豆腐啊？我们窑头村啊，总共有270多户，平时长期做豆腐的有80多户。那我看到有一些这个豆腐人家上面有编号，还有这个加工示范户，这个是怎么回事？在2015年的时候，村两委这块为了增加群众的收入，挖掘我们窑头村这个豆腐文化，动员老百姓做这个豆腐产业啊。一个是传承咱们非物质文化遗产，另一个是增加群众的收入。在村级做的时候，给每户这块都购置了这个加工的设备。
所以这个编号和这个加工示范户也对大家是一个激励，是吗？对对对对，是这样的。我们窑头村这块还有一个政府文化博览馆，我带你去看看。好，那走。走，哎。走进豆腐博物馆，灰色的照壁上用篆书写着窑头豆腐四个白色大字，古朴又现代的展厅，豆腐手艺人蜡像讲述着豆腐的历史故事，记录了窑头豆腐的前世今生，记载了窑头人的勤劳智慧。这些都是咱们窑头之前做豆腐的工具吧？对，是的是的是的。哎，你看那个，你认识吗？这个应该你常见。这个是什么作用？不认识。它这个呢，就是分离大豆的豆皮和豆肉之类的。哦，明白了，是把豆子放在上碾。一碾，然后把那个把豆子的皮儿分离掉，分离出来。哎，这个我见过啊，这是用来磨豆子的吧？对，它这个是把豆子打成碎末，这个是砂石，我们特产之一。在我们窑头村呢，就有个碾子沟，专门生产这个。磨盘，您意思是咱们做豆腐的这些工具用的这个石头都是咱们自己产的？都是我们自己产的。哦，那这砂石它的特点是什么？为什么会选择用它来做豆腐呢？砂石这一块是摩擦力比较大一点，更容易把豆子磨碎。丁主任介绍，在窑头豆腐的记忆中，砂石的磨盘较紧的水成就了窑头豆腐的过往。那您说这水它有什么不同吗？用的水有，我们对这块的水整体上来说含碱量低，但是含钙量比较高，做出来豆腐味道偏咸，但是对豆腐这块的韧性影响比较大。在清朝的时候，人家卖豆腐的时候都不用现在用那种托盘，都不用托盘，用秤钩直接挂着这个豆腐直接去买。那说明确实很 Q 弹有韧劲儿，挂着都不掉下来。哎，对。那其他地方的水达不到这样的效果吗？这个达不到。从以前的时候，有人试着走出窑头去做豆腐，同样的工艺，但是做出来的豆腐它没有那种韧性和那个弹性。哦，哎，好山好水好豆腐，我们窑头的豆腐是我们陕西省非物质文化遗产，一会儿一定要好好尝。好，哎，豆腐郎都姓梁，百年记忆梁家杨，在窑头村有一个大队，家家户户做豆腐。村里人以梁姓为主，他们依然沿袭着百年来窑头豆腐的手工制作技艺。我们慕名来到了窑头豆腐非遗传承人梁小军的家，追寻窑头豆腐最古老的味道。梁大哥在家吗？在呢。你好，你好。你好。我刚看咱这家里还挺大的。新盖的。哦。老人家来修好，这我把这另外改造了一下。整个把这推平，重新自己修了。咱们坐下聊。好。哎，让我给你端一碗豆浆，你喝吧。行，好的。我刚其实刚进来就闻见这个满屋都是豆香味儿啊，特别的香。谢谢。好嘞。好香啊！这里面加糖了吗？没有加糖。那怎么有一种这个香甜的味道啊？我们白水的水质好，烧出来豆浆味道也好。对，我发现它很纯，像牛奶一样特别纯。啊，对，那您这每天几点就开始做豆腐啊？每天早晨从5点起床，你要干到晚上，基本上干到7-8点左右。每天最少做5大锅豆腐，毛利润大概就是400块钱左右。一个月大概就是能基本上挣2万块钱。呀，刨去成本挣2万呢？辛苦着嘞。那您这个是从几岁开始做豆腐的？从他从小的时候，8-9岁的时候，那个时候呀，就是娃娃跟上老人做，这个家庭就在做豆腐，这是自己几辈人，我现在传下来的，传下来的，也是他渭南，地区呢一个豆腐的非遗传承人。梁大哥，那我能看看您是怎么做豆腐的吗？可以。啊，哎，让我把这喝完，不能浪费了，这么香的豆浆。可以，那行。跟着梁大哥，我来到了制作豆腐的工作间。黄豆已经泡好了，我们现在要打磨豆胚呢。行，那今天我来给咱干活，你给我指导。可以。打豆机替代了古老的砂石磨盘，
来自地下的深井水替代了窖水，不变的是梁大哥传承下来的制作技艺。好，大哥，这一步是做什么？这个是豆胚，给龟壳睡不着烫以后是去里头的豆腥味。哦，去豆腥味。去那怎么做？就一直搅吗？它搅一会就行了。哦，搅开就行了。来，那你搅一下。好。哎呀，还可以，劲儿还挺大了吧？劲儿还挺大。这龟壳水和这接轨的时候，这里就去豆腥味了。好。大哥，咱们这一步骤是做什么呀？过箩，过滤，把这个豆渣给这个豆浆，在这包不合就区别开了。对，过滤掉豆渣，明白了。啊、嗯，大哥，那我帮您来转这个，您来舀。豆腐手艺人奉行传统工艺的传承，在梁大哥的豆腐坊，过滤豆胚的包布依然沿用着手工制作的方式，砂质细腻，结实耐用。这你平时一个人，今天好不容易我来，能给您帮个忙。平时光吃豆腐啊，觉得它很美味，没想到这个做起来还真是不太容易，体力活。玄前陌上流琼叶，煮月当中滚雪花，铁锅中蒸腾着热气，豆香四溢。梁大哥在滚开的豆浆中加入石膏，一道一角中凝固了豆浆，也凝固了摇头豆腐走过的百年时光。那我们下一步是干啥呀，大哥？要类似一共不这个七个，全部要一下要敷完。那您教我。那你摇一下。哎呦，这还挺沉。慢慢倒。平常这个工作都是大姐来做。我们划分了工作区域，干了几十年了。搅动打散豆腐脑，释放出里面的气泡。下一步要把豆腐包起来。可到这里，梁大哥无论如何也不想让我尝试。那我来跟您一块儿包啊？你不行，你不敢包、啊、这个东西一时半会学不好，技术活。我把这个圈子一抽，咱把豆腐开了。那行，那我看着您包。那可以、啊、我这跟您得偷学点技艺。哦，是要把它绑上。看，一锅豆浆可以制作七座豆腐、四座豆干。在千百次的重复中，摇头豆腐和他的黄皮兄弟豆腐干撑起了梁家几代人的生活。梁大哥说，摇头豆腐干最独特的地方是它金黄的颜色。现在要煮豆腐干了。哦，开火。可以煮了。这个要下四个呢。把这个都要倒进去。都要倒进去。对，倒四个。你把姜黄拿过来。这就是姜黄啊，这个就是姜黄、嗯、这是中药材哦，这个是清火派头的，就要放到这个锅里，这要放到锅里。我已经闻到了这个姜黄的中药味了，能闻到。嗯，大哥，这要煮多长时间啊？只要把水只要一烧开，两样就捞出来，就水一咕嘟开，第一次啊，第一次就开始捞出来，颜色就上上了。好，这时候我们做的豆腐正式出锅了。梁大哥请我品尝一下刚出锅的摇头豆腐。啊，好吃吧？虽然这个豆腐没有调料，没有盐，但是呢，就是因为它非常的纯正的这个豆香味儿，让人口齿留香啊，而且非常的 Q 弹啊，非常好吃。终于明白为什么咱们说这叫切不烂的豆腐啊！找到了入行30多年的豆腐郎，尝到了非遗传承人亲手做的摇头豆腐。村里人说，豆腐是这里的豆腐，是村里人的福气。今天尝到了摇头豆腐的豆香浓郁，同时也品到了摇头村的福气。就在我道别梁大哥的时候，梁大哥又给我出了一道谜语。我跟你说个谜语吧。行。洗牛奶浴，喝红糖水，红皮衣裳甜脆脆。哎，这红皮衣裳甜脆脆指的应该就是这里的苹果吧？啊，是的。哎，但是这个洗牛奶浴喝红糖水是怎么回事呢？好了，是这样，话不多说，赶快让我们一起去探访一下雷崖这里鼎鼎有名的白水苹果。走吧，再见，大哥。再见。
豆腐记录着窑头村富起来的幸福味道，好山好水也让雷崖镇成为白水苹果的优质生产区。我们追随梁大哥的谜语，来到雷崖镇的苹果园寻找谜底。哎，你好。啊，你好，大哥。啊啊，您是？我是镇园区的技术员。哦，哎，那咱这个果园有多少亩啊？300亩啊。那您管理果园有多少年了？今管理果园的话40多年了。40多年，那您有什么种植的小妙招和我们来分享一下吧？通过它的配方技术，通过那工厂，那个雨水以及换那个灌溉，又疏松土壤，增加毛细根的生长。那我明白了，这跟我谜语对上了。洗牛奶浴喝红糖水，指的是您种的这个苹果呀。那这个洗牛奶浴是怎么回事？就是这个牛奶、羊奶，它在树上面配，就是能提高它的果皮质量。它叫这个喝牛奶长大的苹果。因为我们这个管都有2600斤水，我每次加的话的是加60斤的牛奶就可以配死。哦，那这个红糖水的比例的那个千分之五，千分之五对，那个儿子吸水以后可以满管道都对吸收进去了。得到了董大哥种好苹果的秘诀，我们遇到了来苹果园提供技术支持的赵教授。在他的邀请下，我们跟随他来到了培育苹果的试验田。这是瑞阳，这是瑞香红，这是瑞雪。瑞雪，这个一般来说是女同志都喜欢吃瑞阳苹果。瑞阳苹果尝尝啊，这个颜色太正了，好漂亮啊！这个我们为什么叫瑞阳送吉祥呢？它是那个我们中国红。这个瑞雪，它这个最好的就是在春节前后吃起来细脆香甜。细脆香甜啊，你可以先尝一个。嗯、我尝一下这个，这个是我们的瑞阳。啊。嗯，我都这儿已经看到它的含糖量，糖分很高啊，别看到、啊、含糖量能够达到多少啊？一般这个都达到15以上了。我们咬开就能够看到它里面的糖心、啊、对对对对对、嗯。尝尝这个瑞雪，我们叫不一样的风味，不一样的享受。同样它很甜，但是赵老师像你说的，这个有一种苹果的清香味儿，对对对，独特的一种清香味儿、嗯，这就是它这个品种现在受欢迎的最重要的。对，我发现吃完以后觉得口齿留香，啊对啊，回味无穷。这个让我们尝一下苹果中高端的瑞香红。瑞香红，啊，好，你尝，第一口香味非常浓，我发现瑞雪是清香，那我们的瑞香红一定是很浓香型的、浓香型的苹果。对对。瑞阳、瑞雪、瑞香红三个寄予着希望的名字，不仅味道可口，芳香四溢，中看好吃，而且皮实耐储存。给你摘一个吧。行。啊，你放在家里可以放一个月，放在你的房子里，香味就出来了。一个月以后你再尝，香甜细脆。现在不是它的最佳时刻期，那是最佳时候是什么？最好第一个就是元旦，然后在春节呢。我30多岁我就开始干这个活，现在快退休了。啊，用了20多年的时间培育出来的，对对 对, 对, 对，感到自豪吧？对，那您对自己的作品应该满意吗？嗯哼哼，那自己的小孩一样嘛。是。红红的苹果透着日子的红火，透着收获的喜悦。勤劳的雷崖人靠丰富的物产过上了富裕的生活，富起来的村民开始追求更丰富的精神生活。街头巷尾文娱活动丰富多彩，茶余饭后笑声不断。村民告诉我们，雷崖的物产也不止这两件，听说有一个地方汇聚了雷崖镇的好物，我们前去探访。你好，你好。你好，你好，请坐。哎，那您是怎么想着来做电商啊？哎呀，说来话也长，就是在12年的时候，我那个时候还在苏州打工，然后有一年春节过年回家，我就发现我们院子里到处都是苹果，然后我们在苏州啊也吃不到这么好吃的苹果，我就想着把我们苹果带到苏州去，然后就这样发现一个小商机。哦，那从12年到现在也有10来年的时间了，做电商。嗯，那做这一行收入怎么样啊？还可以。
还行，能不能给我们透露一下去年的收入情况？也就20-30万的样子。但是现在做电商的人这么多，竞争也很大，你一定有自己的小窍门吧？我就是把我们这边特别好的东西，然后就是城里人需要啥，我们就把它包装的精美一些，然后就给他们送过去就可以了。哎，我看到这些前面摆的这些产品都是你的吗？哦，对，这个是咱们和雷崖镇村集体经济这个合作的。这个我看是小米吧？哦，对，咱们雷崖还有种植小米的基地吗？是，这个是咱们先进村的，就是咱们那边村集体经济正好在种植这个嘛。这是绿豆、黄豆、黄豆，这大红袍花椒、花椒。咱们雷崖还有花椒啊？哦，对，雷崖的花椒色红饱满，焦香味厚，花椒叶清香甘甜。粉条用传统工艺制作，腊月成粉，久煮不烂，筋道顺滑。黑面是新品种的七彩小麦中的一种，营养价值高，成品麦香浓郁，让人垂涎欲滴。雷崖的餐桌好物在这里汇聚，经过筛选，通过产品设计，完成了它走向餐桌的最后一步。我们正聊着雷崖镇的90后党委书记来到这里，在和他的交谈中，我了解到雷崖镇设立镇集体经济实体，通过电商模式销售镇上优质农产品的初衷。哎呀，梁书记啊，我今天算是真是见识到了，咱这雷崖除了窑头的豆腐，还有咱们白水的苹果之外，我看产品太多了，有这个全麦面粉、小米、花椒、绿豆、黄豆。还有咱这粉条，都是餐桌美食啊。是吗？我们就发现咱农户还有村上都有这个发展电商这个需求啊，但是呢他们如果自己做的话，这个往往是分量比较大，包装比较粗糙，所以我们这一块就想把这个资源整合起来，能把这个包装了还有咱的这个设计能更加的精巧一点。那咱的任务就是帮助他们来解决最后这个销售环节。对对对，就是帮助解决他们解决不了的问题。人间有味是清欢，看到雷崖物产的崭新面貌，刘姐带我们来到一处农家，品味雷崖的舌尖风物。都在呢，丁主任、董大哥、梁大哥都在呀、那今天我有口福了。对呀，先尝尝我们的豆腐菜。谢谢，我看都上菜了。现在完了吗？还有几个菜，那让我去帮帮忙吧。来看一下，厨房在这儿呢。对啊、好，我看这大哥在这忙活呢，这个是切豆腐干呢。哎，那我来帮您吧，来，就把它切成丝儿，像您这个一样是吧？好嘞，我来。我这切丝儿切得这么细，它竟然都不断，这个就是跟当地的水质有关。大哥，我这边切完了，你干啥呢？我是红薯水桥的。他当期，红薯做的水桥。对，我知道，正好是咱雷崖自己产。雷崖自己产的。但是待会儿怎么做？凉拌一下。那待会儿我们尝尝这道菜。好，这就可以出锅啦。好嘞。那我就端出去了。来上菜了。哎呀，好，多吃一点。好。那咱就开动吧。好。又是丰收的一年，雷崖人用双手创造出的丰富物产，此时正在搭上电商的快车。也许下一刻，你的餐桌上，我的餐桌上，就能够品尝到雷崖出产的舌尖美味，尝到雷崖人的幸福滋味。祝我们的美丽乡村越来越美。下次我们还会遇到哪些美丽乡村呢？敬请期待。